之后呀。大门。这个是后院刚才那个，然后里边有好多菜。是菜地，这有很多是那种生菜，这是柿子树，据说是，好像还有香椿什么。哪儿是有香椿？这车库是好几个车的车库。香椿在哪儿呢？哦，这个是无花果，好像是。好像无花果，这个也是无花果。然后这个是香椿，好像。这个是香椿，这个是叫甘蓝还是叫什么？然后这个是豆角，好像是还有什么，哦，还有那个佛手瓜，好像是这儿佛手瓜这儿，豆角，这不是豆角，